没错，它这整件都是棉麻的，然后很凉很凉很凉。然后你看肚子，这个可以穿到大概七八个月左右，一般身形大概是七八个月左右。然后它附了一个腰带，附了一条腰带。如果你不要绑腰带的话，它里面是松紧的，然后可以哺乳哦。这边是扣子，是可以打开的，可以哺乳。然后有口袋。有口袋，然后下面是做这种有点单层小蛋糕，而且它是那种软布的棉麻，不是硬的那种，是软布的。什么？它你看我这样子抖动，是很薄料很凉的，然后有口袋，然后它袖子也不会做得很长，就是大概是刚刚好，这边刚刚好，就是那种落肩袖，所以妈妈在穿起来的话比较不会的那么热，不会那么热，会比较凉一点。然后它中间是有开扣可以哺乳，有开扣可以哺乳，然后肚子这个是做松紧的。然后如果你有怀孕的话，你可以把它穿在肚子上面，你把它穿在肚子上面，你这样看起来也会比较显瘦。就是我们一直在追求胸以下，胸以下都是腿，胸以下都是腿，这样。然后有没有问题？会肉要穿小可爱，它也是那种落肩的。落肩的，对，基本上落肩的话，袖口会做的比较宽，但是你这样穿起来也会比较凉一点，就是不会热，比较凉一点。然后我现在是卸货的样子，所以你产后哺乳的话，你穿起来就是大概像这个感觉。然后我是没有细腰带，然后就腰部都有松紧。